Hello，大家好，谢谢你们收看今天的早晨的祈祷会。那这次呢，是我们第一次用中文来进行这个早晨的祈祷会，希望以后呢，有更多的会中文的法友可以一起观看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要来讲关于如何不发牢骚。大家试想一下哈，每天你在看到一个很乐观、笑容满面的人的时候，你是不是会觉得很有精神，然后从他的身上也可以得到一种，很积极向上的能量呢？那另一方面，如果你是一个经常，就是发牢骚的人的话，那你周围的人却开始一点一点的觉得你很厌烦，然后慢慢离你而去，那导致你从就是以后也没有朋友。那总裁先生在这本书《How About You》你怎么样？的第123页里面有提到一句话，让我来朗读一下。那么，如何做才能让发牢骚者停止牢骚呢？在这里，首先应该知道一件事实：发牢骚这个行为在宗教当中意味着什么呢？那就是在心中制造乌云。所以发牢骚就是在心中制造乌云。总裁其实在其他书里面有提过，我们的心就像一个很圆很圆的满月，或者你可以说它像一个玻璃表面，非常干净透彻。但是当你有烦恼的时候呢，这些烦恼就会造成这个玻璃表面变得非常的肮脏，就像月亮被乌云遮盖一样。那你就无法散发自己原本所有的这个佛性的光，或者是你也无法接受来自于神或者是佛所给予你的光。那我们为什么会烦恼？为什么会有这个乌云？它们到底是什么呢？让我们接下来去看看一下第124面。大乘佛法总裁先生说，人为什么会发牢骚？他们是因为想得到他人更多的表扬，想要得到更多人的称赞，想要得到金钱，想要得到地位，想要得到名誉。就这样呢，人们对于各式各样的东西都一直是想要想要想要，欲望非常强烈，然而却无法得手。这就是开始发牢骚的条件，好，所以欲望其实就是人们开始发牢骚的最大的原因，也是我们今天的结论。那当然，除此以外哈，人们还会觉得，发牢骚的过程之中，还有一种人就是会经常说他人的不好，或者是怪于把问题怪于环境的问题，嘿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其实要做的就是反省自己，反省自己。我们不要自满。当你觉得自己有过多的欲望，或是觉得自己很傲慢，觉得自己最厉害那种时候呢，我们要谦虚。第二，我们不要嫉妒。通常，人们会觉得比自己好的人遥遥领先的时候啊，人们就开始嫉妒，然后开始发牢骚。为什么他这里不行，他那里也不行，但是他比我过得好呢？为什么他比我做得好呢？为什么他会比我更成功呢？这其实就是一种嫉妒。这种时候呢，当你看到别人成功的时候，请不要发牢骚，也不要嫉妒，反而要祝福他人。因为当你祝福他人的时候，你自己也会变得幸福，那你就远离这个发牢骚的心态，那你就可以接受更多来自于天上界的这个光。那么你就可以走向更成功的一步。当然哈，记得永远不要和别人比较，也不要把问题怪罪于环境或者是他人，要经常在自己的身上反省，然后找取
解决方法。那这个所教的反省哈，其实跟佛教的原理很像。如果各位是有学习过佛教的教义的话，释迦牟尼佛有说过，反省是很重要的哈，是把自己内心的光打出来，就是反省的过程，然后得到悟性。嘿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刚刚所讲的这些把我们的心遮住的这些乌云哈。当你开始反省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一个一个的拿走，把一个一个的这个尘埃灰尘拿走，那你的心就会开始变得闪闪发亮，回到最原初的状态。那反省呢，最开始要有的是正见，正见就是对的看法，神或佛的看法，不是你自己个人的看法，你要以神或者佛伟大的这个存在的角度来看一件事情，那就叫正见，对的看法。好，那下个星期呢，我们会讲更多关于反省的步骤。那今天就到此为止，谢谢观看。那接下来呢，让我们一起读诵向主的祈祷。向主的祈祷，主，爱尔康大灵，所有的光明，所有的力量，所有的智慧，所有的爱的根源的主啊，请赐予我们光明，请赐予我们力量，请赐予我们智慧，请赐予我们爱，主啊，我们的灵魂之父，请护佑这爱之心地球，请护佑我们免除一切邪恶，请赐予我们未来。主啊，对您赐予我们慈光，在此诚心地感谢。好，那就谢谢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